好，看状况而定。因为其实现在很大的一个困扰在于说，我们要加我们就要出去外面，那就变成说要晚上去。如果要晚上去的时候，这个是在医院里面不被允许的。好，所以呢，也就变成说，这个只能是我们觉得需要我们就去，可是算不算在一个成文里面的一个规定里面，这个就要看每个治疗师，因为你可能要担的风险蛮多的。好，例如说担什么交通啊，什么意外啊，不是，反正很多啦。嘿，那我们觉得需要，其实我们常跟那几个治疗师，我都觉得蛮棒的。嘿，有人要站起来，然后到院哦。嘿，好，这个讲完了。可是呢，我还是要，因为那个周医师有说嘛，哈，还是要讲一下我们怎么样。让我讲完一下，我觉得这个可能是后面比较重要一个部分哈。好，那当然我还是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说我们的就是今天应该是最主要，还是要说一些疗愈上有哪一些优点跟缺点哈。好，那我还是给大家看一下哈。好，就是我们的疗愈的优点呢，我觉得那个个案的流失率很低。好，什么叫个案的流失率很低？因为你其实是做长期的嘛，哈，比较做长期的这样子一个部分。那怎么做长期呢？我其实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那个整个班哈，就是如果以自闭症的那个团体班，我们分到这么细，好，有幼儿班、幼稚园班、幼稚园进阶班，现在有国小1年级班、国小2年级班，然后国小3年级班、国小4年级班、国小5、6年级班、国中1年级班、特教班，这样有这么多有这么多的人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他的疗愈就是幼儿班就是越需要被训练啊，3个半天，然后幼稚园班就2个半天，幼稚园1个半天，其他都是1个半天。国中班已经可以到2周1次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就是说，那你怎么样进阶？当然就是差不多了，我们有算过1年半。好，那你说啊，你们就是1年半才服务21个人哦，好大胆子这样子哈，就是说服务的太少。其实我们这个部分在长庚医院慢慢在做一些修正哈，做一些哪一些修正呢？就是这个后面我要讲的，就是说我们会去开家长团体，好，每半年会开1次家长团体。那家长团体怎么开呢？就是说前面的10次呢，就是家长来。好，那家长来的时候呢，这些对象差不多都是3岁到6岁，还没有在任何的疗愈机构被训练的小孩。那我们都知道他们很急，我们怎么解决？我们只有处理到那么少的小孩的一个部分呢，我们就会开家长团体，然后每半年1次。那我刚才说前面10次呢，就是这些家长呢，就是需要来上课这样子。那我们有固定的课程，10次的课程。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他需要被写一些那个什么，写一些日记。什么日记？我们已经想好了。我们今天讲的，如果是什么东西，反正就是这些日记，你需要记载你在家里怎么教的一个部分。那你为什么看20哈，然后人数20个人，可是家长的日记变成13了，你当然知道哈，有一些人我们要怎么推他也推不动了哈，不会100%20个人都写了，好，大概13个人会写，好，那13个人写我们就要改13份，所以20个人写我们就要改20份，好，每一个礼拜都要改这样子，所以他为什么次数只有9？第1次没有写啊，好，所以次数只有9。好，9次了以后呢，我们会对这些孩子做一些，就是后面的部分就是小孩要来了，你要带小孩来。那你要带小孩来怎么带呢？我们会去把就是说这20个孩子呢，我们会先做个别的看看。好，如果呢有一些孩子你觉得他其实能力还蛮不错，他很适合当团体，我们就把这个8个小孩变成一个并同的团体，就是8个自闭症孩子的团体，8个人，然后就是会做8次。好，那这个模式很像，就是我们幼儿班的就是浓缩时期，就是短期的啦，好，幼儿班这样子，就8次这样子。好，那另外可能也许有12个人，因为我们在挑的时候呢，我们都会挑这群孩子都是刚被诊断啊，能力比较不好的小孩啊，因为我们希望说这些人才刚需要被帮忙，所以大概他能力很不好，都需要多个别训练，所以我们的治疗师就会在就是说把这剩下的12个人上完12次的个别，那个别怎么上？就是每1周来上1次。好，所以每半年其实还可以处理到20个人啊。好，每半年可以处理到20人。可是这处理到这20人，不是他以后就不用了，他就会在还是在我们的 waiting 的那个 list 里面出现哈，就是说等到轮到你，他就直接跳到那个幼儿班或幼稚园班这样子。好，你不用把它上到完这样子。嘿，好，那当然了，我们
就说现在的孩子不是说自闭症孩子，我们其实会做一些发展迟缓班。那发展迟缓班就是每半年会就是3个月啦，就是半年3个月一次，3个月一次。那就是还是就8个小孩了哈。那所以有8个家长，所以我们会跟家长上课上4次，然后呢家长个别会有8次，就是因为我们会上那个团体嘛哈。然后那个小朋友个别训练可能就是会4次，就是我们先跟他了解的时候，了解后，才有可能把他进到那个病童的团体里8次这样子。就是这个是发展迟缓班里面的孩子。那你说有没有什么限制？没有，只要他是发展迟缓的小孩。然后当然了，就是说如果能力太好了，反而有些时候我们会建议他就是回归到幼稚园。如果反而他的能力很不好，或者说他有一些行为问题，我们才会把他纳到这个团体里面来这样子。好，那自闭症孩子的那个部分有没有什么限制？没有，反正就是你是自闭症，然后你就可以进来。然后如果你能力很不好的话，就上幼稚园班；能力好的话就上能力不好上幼儿班，能力很好的话上幼稚园班这样子。嘿，好，那门诊我们还是有一些个别治疗，就是说每位心理师每一个月会治疗6人次，就是说我们还有个别的，好，个别就是有一些孩子他没有办法，他的家长没有办法辞职，然后带小朋友来，他只能一个礼拜请1次假，哈，那这样子他只好这样子的部分，然后心理师，然后我们也会每一个礼拜那个心理师会跟诊哈，跟诊的医生就会帮我们排了3个4个这样子，哈，那就是每一个月的服务人次大概64个人这样子，那不一定这些人都一定是自闭症孩子，有一些有情绪困扰，有一些发展迟缓的小孩，有一些做游戏治疗，有一些做什么这样子，这个是心理师们会做的事。好，那快要讲完了。哦，压力好大。好，当然优点是什么？因为你这样长期做，那我们的流失率真的是比较低一点的哈。那当然家长的动机就会比较强一点，然后因为至少他可以待那么久，他的动机其实就强了嘛哈。而且他也知道他要自己教，不是说我把孩子丢给别人教，因为他知道如果要把孩子丢给别人教，就不能在长庚医院。好，那第3个就是说，他其实可以做一些长期的治疗训练，所以以后也可能我们努力在做一个自闭症孩子的青少年中心，然后也许明年6月吧，好，那这群孩子就可以过去了，就说大一点的小孩就可以过去了。然后我们可以把早疗的训练的成果维持，然后就说其实早疗花很多时间在小的时候，可是反而他到国小以后，就国中以后他就没有了。那其实对孩子来讲，其实是没有一个长期的一个训练这样子。好，那当然还有一些缺点哈，可能就一直被人家批评说，哎呀，你们服务的人数次数太少了哦，每次排很久。所以其实我们为什么要努力去开家长团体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就说我们也努力在帮忙其他的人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模式是一个可以继续维持下去的，而且是我们觉得说，这样的帮忙孩子成果是还蛮好的一个部分。所以，因应市场的需求，所以我们只好去开一些这样的团体，然后用短期的一个部分。可是我们不能做很多，就是还是这样子啊。所以当然它有它的缺点。然后呢，当然有一些家庭就是不合适了哈。例如说我是双薪家庭，我们家就没有办法有主要照顾来帮忙这群小孩，那他就不可能进到我们那个团体。可是没有关系，你看心理师还会去做个别嘛哈。所以有一些孩子就只能就是变成做个别啦。好，然后呢？当然啦，哈，如果你让这些家长一流，像我们有一些家长可能比我们有一些心理师来的还久，因为他从83年带到现在，他在带，所以几年了，10年了嘛，哈，所以呢，家长的次团体就会产生了，这样次团体产生其实是蛮一个，如果我们这边有一些治疗师或者说你就知道那个。